导演说：“你等一下千万不能哭，这个时间点不能哭，要忍住。”可是佩慈那一段真的很厉害，鼻涕都出来，对不对？你是真哭吗？怎么要怎么讲？不是，我一直我看了真的觉得很惨，鼻涕要出来了。我在想你是演的太真，还是真的就是那时候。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现场同学以后想要当演员啊。其实你们，我觉得想象力很重要。就是那天那个场景，我们在内湖拍，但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内湖其实科技园区到晚上的时候，其实基本上没有什么车，没有什么人，连便利商店都会关门的那种空。所以其实我在某一些瞬间会觉得自己真的很像他，因为那天刚好是大马路，真的没有车，也不用管制就没有车，然后我就一个人坐在那个人行道上，然后就是这样看。我突然想起，就是。有的时候自己工作的时候，我可能要去，比如说我可能飞出台湾，然后但就是某些夜晚，可能你真的很累，但是你没有办法，你隔天就是你还是要处理很多事情，你还是要很勇敢的去再过下一天的时候，就是那个有时候那个孤单还有那个，就那天我刚好把我所有的不满北宋没有到北宋，我觉得你很激烈，就是一些心酸，我就把它投射在那场戏里面，所以就哭得比较。等一下，你拍到哭戏的时候会想到我吗？对，为什么要想到他？你们之间为什么？我是好姐妹。哦，对，我是。恭喜恭喜，出柜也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一定要的。对，昨天啊，很幸福哦。对，快来，对不起，我们岔题了。所以昨天酝酿啊，那场戏酝酿了很久嘛，就是靠想象。然后没有很久，因为其实我觉得哭戏没有办法来第二次、第三次，因为第二次、第三次真的就是在演，就是假哭，就是最最真实的情绪，通常都是在第一颗，就是你感觉真的来了，然后把自己放进那角色的话，就会是呈现出来的那个样子。刚刚看到是进去的 timing， 就除了杜伟婷那个 timing。杜伟婷同学和那个 timing 之外还是很多，就除了笑，这部戏除了笑哭还有努力奋斗，就是我觉得其实我们几个在演的时候真的都跟着角色一起成长喜怒哀乐，所以真的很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关注这部戏，真的。